我叫粉碎，我是一只鸡，可以喊我粉碎鸡。我的任务是粉碎一切谣言。看看今天的谣言是什么？孩子手术别全麻，一不小心会变傻。这句话呢是错误的啊。认为自己孩子还小，做全麻手术有很多的担心。首先是担心孩子会不会变傻呀，会把脑子搞坏了呀等等。其实大家不用担心啊。有研究表明啊，就是对这种3岁以下的儿童或者孕产妇的全麻手术是这么界定的。有研究结果啊，有文献报道，他们认为单次手术超过2到3个小时，或者短期之内反复的全麻手术，有可能对孩子的脑发育有一定的影响。实际上我们儿童鼾症的手术呢，比如说腺样体和扁桃体的手术，手术时长通常在20分钟以内可以搞定。我们手术医生呢，技术比较娴熟的这样的大夫，可能10几分钟就搞定了。所以说大家完全不必担心这个问题。大家好，欢迎来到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我是您的家庭健康官段建海。大家好，我是胖胖同学。那今天呢，我们开场，我们再来玩一个小互动。你看，今天给你准备了一个眼罩，让我睡觉啊？我睡了，让你以睡着的状态，但是呢，好好来听一听。听东西吗？哎，对，这几段呼噜声，让你来判断一下。就是让我遮眼睛呗。对，让你来判断一下是多大岁数的人发出来的呼噜声。来，我们一起来听一听，看一看。快点放，不然我都要打呼噜了。来，这么大声，起码40、50岁男的吧？那么厉害啊！起码50岁左右的爹爹了。这一定是属于老年人，对吧？是的，老年人一般也都会这么认为。你现在可以摘下眼罩，亲自看一看。来，向后看，听一听。你生化不同期，你不知道哪儿去找个配音吧？你以为是后期配的音是吧？这不是小朋友吗？就是呼噜娃本娃。对，他打的刚才那个就是他发出来的这个声音。你看他现在的这种状态，就是这个小朋友发出来刚才这样的呼噜声。我相信很多人会跟胖胖的反应是一样的，都觉得这样的声音怎么可能是一个孩子？这多大的孩子呀？几岁的葫芦娃啊？怎么就到我们家孩子身上了呢？是不是？很多家长都有这样的困惑，为什么孩子也容易出现打呼噜这种情况？我们请出一位专家来帮您答疑解惑。让我们有请来自于武汉大学中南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的陈雄主任，有请，欢迎陈主任。陈雄，武汉大学中南医院耳鼻喉科头颈外科主任、主任医师，中国医师协会睡眠医学专业委员会常务委员，湖北省睡眠研究会副理事长，擅长睡眠呼吸障碍疾病、儿童及成年鼾症、鼾症及相关鼻病、咽喉疾病的诊断和治疗。开什么玩笑，陈主任！刚才那视频我都不相信。他以为是骗我的，段哥。他以为是那么小一个宝宝。您的门诊上接诊过这些比较年幼的几岁的这种小宝宝，也会有这么大的呼噜声吗？有，其实严重的打呼噜的孩子呢，真的比成年人还要响亮。的确是这样的。但是通常情况下呢，这种是极端的孩子啊，这是极端的病例。其实有一部分，虽然发病率不是特别高，对，但是碰到这种情况呢，我们孩子家长呢千万不要大意了。是这样。它会带来什么样的严重后果吗？首先，打鼾呢是一个病啊，至少儿童也好，不管是多大的孩子，只要听到鼾声，就说明他气道不通畅，是吧？你不管是哪个上呼吸道哪一部分不通畅，至少有一个部分是不通畅的。是的。那么这种情况之下会严重的影响到孩子的睡眠。其实儿童呢是在睡眠当中长大的。对呀，儿童睡眠当中长身体，睡得好就长得好，长大脑。当然，我们也确实不希望在小朋友身上发生这样的情况，而且一般刚出生的孩子是吧？除了一些先天性疾病之外，你哪会想到还有什么其他病会找上我们家孩子呢？
但您今天告诉我们，儿童也会有这种打鼾，而且它的学名也叫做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是吧？那既然如此的话，它跟我们成年人的这种打鼾会怎么不一样？它又是什么样的一些原因会诱发呢？这个呢，首先要从我们的诊断标准，它跟成人是不一样的。因为我们儿童对睡眠的要求是非常高。不像成人。成人不需要发育了，对，是吧？脑发育、身体发育都完善了，对，对吧？到了终点了。儿童不一样，儿童哪怕是有一点点的缺氧，那么程度没有成人那么重，比如说我们氧饱和度，它界定是92%，是吧？1个百分点下来，对孩子的影响都是非常大，对。所以从诊断上来说，我们的诊断标准比成人更严。那么从病因来看，儿童的最常见的病因，扁桃体的问题和腺样体的肥大。我记得上次您也跟我们讲过这个关于这个腺样体肥大的面容，是吧？对，那个就跟这个是关系很大的，是不是？腺样体肥大其实现在是非常非常的常见，发病率非常高啊。对，我刚才说了2个病因，其实还有一个病因，就是鼻腔的过敏性鼻炎。现在社会可能特别多小孩，发病率非常多。对，在我那个找我看病的孩子当中，至少有1半。对。所以我们不得不把这个提到个很高的位置了，就是过敏性鼻炎。对。说到腺样体面容，为什么叫腺样体面容，是吧？腺样体为什么跟面容它挂起钩来了？对呀。其实是没有关系的，它主要是因为腺样体肥大之后导致的口呼吸影响的并发症，对颅颌面一个异常的影响，影响了之后导致一个面容特征。对。比如说龅牙呀、嘴唇厚啊、露齿啊。表情淡漠呀，等等，下巴比较小啊，这都是那个腺样体面容的一个特征。前面有张图呢，就我们来看一下，很明显，是吧？基本上都这样的。如果我们要细看的话，照专家的诊断，如果你多做一个颅影测量的话，那个问题就更多了。确实啊，你看这个上面我们也看到目光发呆，对，是吧？这个反应力、反感力下降，鼻子变扁，还有这种。嘴唇变厚，对，是吧？对，这个确实会影响到孩子的面容，甚至影响到他以后的自信，是不是？的确是这样。比如说有个仓鼠男孩，网上有。那么这个10岁的孩子呀，特别帅，10岁以前，英俊少年嘛。那是为什么？就是10岁生日那天，他父亲，爱子心切，送他一个最喜欢仓鼠，这个孩子，就送他一个仓鼠。从此之后呢，他的命运就改变了。到16岁，你再看他的颅颌面，是你看这个照片，就成这样。我们看10岁什么样的？10岁，你看14、17岁哈，哎呦，17岁就没下巴了呗？对呀，就成这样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孩子10岁，这个仓鼠大家都不知道，父亲也不知道。这个孩子呢对仓鼠过敏。哎呦，所以长期的他的鼻子就不通气儿了，睡眠当中不通气儿，口呼吸，慢慢的口呼吸就导致那个颅颌面的一个改变。就是所谓的腺样体面容。但是我觉得主任啊，这个除了稍微丑一点外，好像没多大问题啊。是啊，只是影响面容而已嘛。也打鼾，会缺氧。就是我们看到是他从10岁到17岁的变化，那么我们也没有调查过他可能有没有什么其他的一些疾病，意思是我们也不知道他可能智力会不会有变化，对身体的发育会有影响吗？对呀，这些会有问题吗？这个其实并发症的影响个体性差异比较大。不是每个孩子都按照一个。对，也一条路在走，是吧？它是有差异性的。比如说有的孩子嘛，比如说他主要的问题是都是腺样体面容啊，有的孩子主要体现在很皮，特别淘，好动，是吧？老师在黑板上板书，他可能在做小动作，是吧？学习成绩下降，学习能力下降，出现这样的问题。我们家长一般通过孩子的哪些特点？可以判断出来，孩子是不是可能出现有这种鼾症呢？对，这个问题很重要。其实有一些自测的一些方法。所以这里同样呢有一个题板，可以让我们电视机前的家长朋友们来自测一下啊。好，一共有10条，请我们的陈主任一一为我们解读一下。这个10条其实总结得非常好。我觉得任何就是你出现了其中的1条，就应该去看大夫了。比如说第1条，持续1个月以上的打鼾，是吧？甚至出现了呼吸暂停。
那么第二个，睡觉的时候张口呼吸。刚刚那视频里那小孩不就张着嘴巴吗？几乎都是张口呼吸的。哦，那就是有的张口呼吸的孩子是不打鼾的。的确有不打鼾的，我们做监测也监测出来没有鼾声。但是张口呼吸为什么会出现问题呢？要看大夫呢。为什么呢？因为他气道相对的不通。有时候可能是低通气。但是关键问题是它是对你的睡眠结构的一个破坏。第三个是夜间呼吸费力啊，这个费力就我们专业上叫呼吸用功。就是人在睡眠当中呼吸，它是自主呼吸，是吧？但是睡眠当中的呼吸，它是受大脑的控制。对，这种控制跟清醒状态下是不一样的。那么这种控制，如果你因为气道的相对狭窄，那正常的孩子不需要，就是很通畅，很顺畅，气流进来，不需要费力。对。那么这种孩子呢，因为气道相对狭窄一些，他用力把气流再吸进来。但是呢，这个时候大脑会产生一个短觉醒，就呼吸用功，就又醒了呗。对，没有醒，他没有意识行为。我们叫短觉醒。我们通过脑电波才能判读出来这种觉醒。这是需要通过专业的仪器检测的啊。他没有意识行为的。还有几点哈，你看这个多动注意，您提到过了，就有个瘦的孩子啊，特别多动是吧？对。你还有学习困难，我们大概也能够理解，没睡好觉。对。那听力下降，这个怎么解释啊？这个听力下降我要说一下了啊。其实这是耳鼻喉大夫呢最常见的一个病，叫分泌性中耳炎。分泌性中耳炎啊，跟我打鼾有什么关系？有太大的关系了。我说一下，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所有打鼾的孩子，我们都给他查一个声导抗，还得检查一下中耳会不会有问题。这个比例非常高。为什么这样呢？我们大家知道，中耳跟鼻子后面我们叫鼻咽腔。对，是通的。有个管儿叫咽鼓管。对，咽鼓管啊，这个咽鼓管是很重要的功能。什么功能呢？我们中耳不是个密闭的腔。对。如果是个密闭的腔就完蛋了。是吧？听不见。对，它要保持中耳的压力跟外界的压力是平衡的。没错。那么这个咽鼓管的功能就调节的压力平衡。一旦这个咽鼓管堵死了，那个中耳就形成负压。它慢慢形成负压之后，它就渗出液出来了。有吸出来的水。就是中耳炎。那渗出液我们叫分泌性中耳炎。分泌物嘛。对。但它是无菌性的炎症。是没有细菌的这个成分的，恰恰我们的腺样体就在这个部位。腺样体就在这儿。你肥大之后就形成了挤压。有的时候把咽管的咽口完全堵死了。必然会导致中耳的分泌中耳炎。反正说来说去还是跟下面这个第8个点有关联，腺样体是吧？对，它可能把这块给堵住了啊。对。好，腺样体面容我们知道了，那这个夜间多汗、遗尿、磨牙。这个磨牙，一般情况下我们好像很少一边能够听到他打鼾，一边又听到他磨牙，就感觉好像什么都在他身上了似的。磨牙呢，实际上是跟颅内一些有些关系啊，就是跟睡眠有很大的关系。对，是所谓日有所思，夜有所想。这种孩子呢，往往是白天经历的事情多了。对，是吧？然后呢，可能会做梦，也会磨牙。磨牙呢，现在被认为就是睡眠障碍其中的一种。当然，我们打鼾的孩子会更多见一点。发病率会高一些。多汗呢，遗尿，我刚才已经说过，跟交感和副交感兴奋是有关系的，还是跟睡眠呼吸暂停有关系。对，跟打鼾有关系。好的，那最后一个这个反复的呼吸道感染，这个也感冒。对呀，这个跟这有什么关系呢？有关系。这个为什么有关系呢？我们知道。儿童哈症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病因跟扁桃体是不是有关系啊？那么扁桃体反复的发炎，有的甚至化脓，有的甚至扁桃体周围的脓肿，这极端情况之下，一下子就把它摧毁掉了，把它整个的局部的免疫组织摧毁掉了之后，大了之后它就回不去了。有的孩子经常1年多少次，1个月几次都有。这几种症状啊，但凡是这个孩子身上出现这个情况，要担心，要怀疑是不是这方面的问题，及时到这个耳鼻咽喉科去好好的看一看啊。所以我现在找到大夫了，我们家孩子就确诊有这问题了，我到底应该怎么治呢？是给他上什么呼吸机啊，还是做手术呢？这是很好的问题。说到治疗了对，儿童打鼾呢跟成人打鼾不一样病因不一样。所以我们的治疗原则也是不一样的。那么从儿童打鼾这个角度来讲，我们怎么治疗呢？目前国际上公认的就是我们叫1线的治疗方法，就是外科手术。手术的目的呢，就是切除肥大的腺样体和扁桃体组织，这样我们的气道就疏通了。然后针对性的治疗过敏性鼻炎，
规范化的治疗。哦，这是原则。好的，其实刚才你也跟我们讲了，究竟在什么情况下需要去通过手术来干预。好，那大家可能会想，哇，那手术过程会不会非常的这个麻烦？会不会对这个小孩产生什么样的一些这个副反应？是有些不良的这个影响？这样，我们请陈主任到我们的虚拟手术室给我们来展示一下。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通过一个动画来看一下啊，这个有关腺样体和扁桃体的手术啊。好，首先我们看一下，我们张口之后啊，我们首先看到是舌头，对不对？然后再往深的地方看，如果把口腔比如成一个人的一个门户的话，扁桃体呢就相当于这个门户的2个看家狗，在左右两侧。我们看一下左侧的扁桃体和右侧的扁桃体，正常情况下中间呢就是小舌头，我们叫悬雍垂，这是基本正常的情况是这样的啊。然后我们手术呢是通过我们看这肥大的扁桃体特别大，是吧？我们手术怎么做呢？我们看一下，现在都是使用等离子或者射频的技术，因为几乎没有出血啊，沿着原位，沿着扁桃体的边缘。是吧？把黏膜切开之后，它有个背膜，这个扁桃体啊自身有个背膜，顺着背膜外，把它像包柚子一样把它包下来，是吧？边切边包边凝血啊，这样的话一点血都没有，整个扁桃体就把它拿下来了，是这么一个过程。好，我们看这个是个止血的处理啊。接下来呢，我们看腺样体的手术。那么腺样体呢是位于鼻腔的后端，我们叫鼻咽腔，这个地方也是通过一个射频的技术啊，我们可以看这个亮的这个地方，是吧？也可以用动力系统，也可以用等离子把它给溶切掉，一口一口把它咬掉，我们叫蚕食。这样的彻底的把腺样体拿掉之后，这个鼻咽腔就开放了，是这么一个情况。那每一个宝宝呢，都是家里的宝贝啊，家里的人特别关注他的健康，所以有家长朋友会问了：如果我家孩子行得了这病，我把手术做了，但是做了之后，这个手术后免疫力会下降吗？会影响宝宝的健康吗？对呀，是这样的啊，那个免疫力呢分2大块一个是全身免疫，一个是局部免疫，那么这个手术对全身免疫是没有任何影响的，但是对局部免疫呢，在短期之内有一定的影响。比如说哪些局部？比如说局部，因为它局部把手术切除了嘛，对，它本来是个咽淋巴环的成员之一嘛，这个淋巴把它切除掉了之后，那么在短期之内它要代偿，是吧？比如说突然又感冒了，它还得抵御啊。这个局部的影响力还是有，为什么呢？就说术后3个月。是个不稳定期，容易感冒，这说明他的局部免疫的抗御能力要弱一些，下降了啊。对，但是呢，大家不用担心，3个月之后呢，筑底反弹，到半年几乎都完全恢复，彻底恢复。啊，就最差的有影响的，就这3个月的时间。头3个月，所以我们要求头3个月一定把孩子照顾好。但我觉得这个问题可能是家长朋友非常担心的问题，因为你看，那你就算是这个做完手术了，他万一还是继续的张口呼吸，那我不能每天。是吧？把他嘴巴扒开吧，是吧？扒或者是闭嘴，不可能啊！这怎么办呢？那个是这样的，这个问题非常好，也是我们很多的孩子家长担心的问题。对，实际上手术解决的不是口呼吸，那是什么呢？它是解决的气道，让你通畅了。哦，就算是口呼吸也是通畅的啊。对，但是口呼吸呢，为什么是口呼吸呢？我们知道这个下颌骨啊，这有个颞颌关节。对，这个关节是活动的。哦，就像我们腿、膝盖，它都是可以动的。哦，这个关节有关节囊，是吧？有关节、有韧带、有肌肉。对，因为长期口呼吸之后呢，形成记忆了。对。那这个时候呢，因为你要形成新的记忆，那怎么办？怎么办呢？有办法。要戴个嘴套。也不是嘴套，我们现在有最简单、最简易的办法。现在网上都有卖的啊。啥呢？就是唇贴，透明的。真把嘴巴给封上是吧？啊，你睡觉就是每天晚上睡觉之后呢，就嘴巴闭上，让封住。那孩子好可怜呐。不可怜。3个月到半年，他就习惯了。就习惯了新的记忆了。对。如果过敏怎么办？也有办法。
我们用那个下河从底下到上面给托起来，把房子托上起来。对哦，现在都托上来睡觉，也有一固定是吧？也很轻松，这也是半年差不多就过来了。所以说大家呢也不用过分担心，方法总会很多的，医生一定会给出一套非常适合您和您宝宝的这样一个方案。我们也非常感谢今天陈主任呢来到我们的饮食养生会给我们做的重要科普，谢谢。好了，那接下来就把时间交给我们身边可爱的胖胖，进入今天的金龙鱼1:1:1健康厨房，看看今晚到底有啥好吃的。养生会金龙鱼1:1:1健康厨房，我是胖胖同学，欢迎我们的好朋友万亮大厨，欢迎您。你好，今天呢，我们还是讲到了打鼾的烦恼，而且今天的主角呢是小朋友。哎，小宝宝打鼾，你真的不要以为他是睡得香，其实它是一种病。家里的家长朋友发现你自己家的宝宝打鼾了，一定要引起足够的重视。当然了，大夫告诉我们啊，想要控制打鼾，想要把你这鼾症治好，首先呢，你要控制体重；第二个呢，就是不能贪嘴，就是包括感冒呀，特别要注意。所以为了又减肥又能够满足小宝宝们的营养，今天万大厨给我们推荐一个什么菜？今天我给大家推荐一个本土菜。丝瓜烧藕圆啊，丝瓜烧藕圆子。其实丝瓜呢，它是有通络的作用，而且什么清心啊、减肥啊、利尿啊，都是非常好的一个选择。那咱们就边聊边操作吧，好吧？我先把锅烧热。好。在锅里边倒入金龙鱼1:1:1黄金比例调和油，油量呢稍微大一点，因为我们要过油稍微炸一下。因为炸过的丝瓜呢，可以保证它的颜色翠绿，而且水分不会丢失掉。丝瓜当中含有皮肤老化的 B 族维生素，美白肌肤当中又有维生素 C 等等这种成分啊，是不可多得的美容佳品。这稍微油温稍微高一点点，要不然的话炸的丝瓜会吸油。哦。我想问一下万大厨，这个藕圆子当中有肉吗？有啊。不会是纯粹的藕吧？我们是按1:1的对。啊，1:1的比例来做的。我们先把丝瓜抄进去，炸一下，让它定个型。是不是要快速的把它捞起来？因为我感觉丝瓜里面的水分要被炸出来了。对。我们把那个圆子回个油，因为圆子也是炸过的哈。对。这立秋过后啊，鲜藕呢就是上市的时候，那它当中呢含有20%的糖类物质和丰富的钙、磷、铁以及多种维生素，可以健脾开胃、清热润肺。然后我们要焯水。烧水。刚才我们不是炸了丝瓜吗？嗯哼。然后我们把这个丝瓜呢，再过一道水，把油给它去掉，因为这样子保住丝瓜的颜色比较翠绿，烧出来的丝瓜呢，它的颜色呢就比较好看一些。哦。还是一样的，给一点盐，放点盐。现在水开了。好，这水开呢，主要是去丝瓜的油。啊，非常符合我们今天的主题呀，要控制体重，把多余的油分给去掉。然后把圆子丢进去煮一下。哦，圆子同样也过个水，去个油。啊。虽然万总说咱们这油的摄入量不能多，但是我要告诉大家，好油才能出好菜。金龙鱼1:1:1零反式脂肪调和油，零添加、零反式脂肪、零负担，更健康。这个时候只要一点点。蒜爆香。好嘞。放入蒜末。对，蒜末爆香。加一点水。加水。然后把圆子丢进去煮一下。嗯哼，这个里面还放糖啊？糖是中和味，就是放糖不提鲜。哎，放糖不吃糖。嗯，我们有加入盐、鸡粉以及味精，稍微给一个味儿在里面哈。哎，底味。放入刚刚已经处理过的丝瓜。在煮丝瓜大家注意哈，一定要是圆子煮透了之后才放丝瓜，这样的话，免得把丝瓜煮化了。嗯。
然后我们勾芡，来点水淀粉。哇，这个香气，这个诱人，让人忍不住的食欲大增。我告诉你们，你看看这颜色，哇哦，明油亮芡，真是漂亮。你看看，你看看，太诱人了吧，这个菜。感谢金龙鱼1:1:1，零反式脂肪调和油，零添加，零反式脂肪，零负担，更健康。我们明天的健康厨房再见，再见。快乐养生，健康随行，关注饮食养生会微信公众号。在收看节目同时，欢迎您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微信、抖音、知乎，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